看台中市的公共脚踏车使用率是增加袂少，即马一档使用的人次已经增加大约3成。市政府嘛考虑讲要来取消目前全面免费的优惠，要来改做限定台中市民阁有通勤月票，才会当有优惠。 提出悠游卡路一个租用公共自行车，台中市周转率上悬的站点是伫咧西仑区逢甲复兴路口。平常时早起10点，99支车条已经基本无车通坐。台中市 U-Bike 目前享有前30分钟免费。交通局考虑将现在无限身份享有优惠，改做是限定市民加通勤月票才有优惠。民众的看法无同。当然希望外县市也能开放，因为全民都方便便捷啊，我觉得这而且蛮健康的。对。负责伫咧桃园的陈小姐认为，政府应该加鼓励坐公共运输，若是去排队在外会造成困扰。但是台中市民是大力赞成，认为预算就应该用在当地民众身上，保护我们台中啊！我认为我赞成，因为那个预算就是这么多。 非台中人不要来做啊，可以替台中市政府省一点钱。根据市府统计，台中市公共自行车为2014年开始营运，当年敢若有22.9万人次使用，到2023年已经大幅提升为1618.6万人次。 到去年底为止，已经设有1332站，30分钟免费，逐年大约需要支出1亿到2亿的经费，可能逐年骑的人次增加3成。交通局考虑亲像免费公车政策，转型为市民限定方案。交通局目前也已着手进行方案评估，市民限定或纳入通勤月票，皆为目前的评估项目，并持续与营运商研讨系统的更新技术等方案确定及实施期程确定后。 市府也将公布相关资讯，让民众掌握。目前6岛的公共自行车前30分钟免费，敢若有桃园甲台中。台中市交通局当地咧甲营运厂商研议方案，也无明确的实施时间表，等相关办法确定了才会上路。记者台中报道。